现在开始整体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设备啊。电焊机。好，先从这个电控柜开始吧啊。这是一个主开关，电源的总开关。打开里边呢，这个是2批的空开，短路器，220伏的插座。这6个是一个中间继电器，专门控制那个电磁阀的。这是一个松下的 PLC， 控制传播那个程序在里边的。这个是个电源滤波器，防止干扰的。这个呢是一个交流接触器，就是急停断电用的。这个大的就是那个主轴的4伏驱动器。这个是那个24伏的开关电源，是专门给那个电磁阀还有那个触摸屏幕供电的。下边就是一个接线端子，这个接线端子就不要动，我们发货的时候也不会拆。就是这个是接220伏的那个电源进来的，这个线我们也会接好的，发货之后不会拆的。就是主要是送电之前，这个开关送电之前，一定要拿万用表把在这儿量一下，确定进入的电是220伏。不要超电压，超电压容易会烧坏电器元件。这上面这是一个控制柜，操控盘。上面电源指示灯、焊接工作指示灯、急停、启动开关、停止开关、复位开关，还有左移右移。这个是个扣门的，枪上下、定位上下。前压紧，后前压紧。你看这是一个遥控盒，就是控制电焊机的。这个就是显示的电压电流、电压，这个调电压的。这个是调电流的，这个调电压的。下边有手动的减气，还有手动送丝。再看下边这2个，看这2个，它是一个定位作用，定位的。它的主要功能就是让那个工件的焊缝啊，让工件焊缝能够保证在这个同级的中心不会偏移。这样的焊枪的调整机构，左右调整。上下调整，松开这个螺丝，后边这个螺丝啊，它可以那个前后调整。再看这个，这是一扣门装置，这是一扣门，它工作的原理就是把它工作的时候把它扣下来，操作这个梁，使它这个梁不容易变形。这就是一个扣门检测开关，检测一下这个扣门有没有扣好。如果我们扣门没扣好的话，那个下一步动作没有了，就不会有动作。看这里还有一个定位板，它的功能就是我们把筒子工件续进来的时候，定住位置后，它的上面正好焊缝冲好，那个焊缝正好焊枪落下来，就是在它焊缝位置上。这个可以根据那个工件的大小，你可以适当调整。这边还有螺丝孔，这边也有。这个是一个接地线，接母材的，接焊机线。这里边呢是一个。这里边是一个装电磁阀的盒子，里边有5个电磁阀都装在里边。这个就是空压器的入口，只要把空压器接到这个插口上就可以。这个表是扣门的装用表，这个是压钳装用表。
压前装动表的气压一定在2个到3个之间就可以，一定不要超过3个。还有这一个脚踏开关，它的功能呢和那个键盘上的那个按键上那个启动是同步的，是一样的。再看上面哈，上面这还有一个开关，这是一个原点回路开关。每次焊完工件，它都会回到这个原点上，这个原点灯亮了，它就到位置了。这个原点的这个固定块啊，松开这个螺丝可以调整的。这边这就是一个限位开关，防止它走过的。那边还有一个限位块，也是可以松开螺丝可以随便调整的。上面这个就减速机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主轴伺服电机。这个是焊枪上下的那个气缸。